用魔法打败魔法。我丢，来人了，我丢，我丢，来人了。OK，直接溜着，直接溜着，他过来我直接打，好吧？他来我直接打。哎呀，我丢，哈哈，兄弟！不是哥们儿，你叫你豆子，我操你妈臭！不是我骂你了吗，兄弟啊？你什么意思、啊？不是，我就骂你怎么地了？我去，你这个老六他妈！去你妈！不是我就操你！不是我是操你！你个谁妈逼！妈的，偶像妈的，操你妈！把一坨血塞你妈逼！逼了，操你！操你！我这烟一个塞妈！再把你们吊起来！这黑兵了，操！吐了吧，都吐了吧，都服了吧，操你！一个塞妈逼！把你们吊起来，操！够玩意儿啊！你叫你妈！